爸，我想要一个妈妈。爸，我也想要一个妈妈。小贝儿，爸爸现在就来给你种一个妈妈。可是他怎么还没有变成真的呀？我现在来挡住，给你吃一个神奇能量。喵喵喵喵！小贝儿，妈妈来了，妈妈以后保护你。我看谁还敢欺负你？小白雪，爸爸也给你种下一个妈妈。可是我的妈妈怎么还没有变出来呀？哎，对了，刚才我看到他们给贝儿的妈妈吃了一个红色的东西，红色的东西，那肯定是红色能量啦。那好，爸爸，我现在就来帮妈妈点亮这里的红色能量。我点。哎，可是我的妈妈怎么还没有变出来呀？小白雪呀，你点的红色能量是没有用的，只有手机前的小朋友们点的才有用的啊！那小朋友们，你们看到这里的红色能量了吗？赶快点一点呀，这样我的妈妈就能变出来了。哼，我才不允许小白雪有妈妈呢！我要和我的爸爸妈妈欺负她，永远欺负她！我现在就要把这个红色能量给她捏碎，然后丢掉。现在手机前的那群小笨蛋已经找不到红色能量在哪里了。不，贝儿姐姐，那红色能量是捏不碎也丢不掉的，她可厉害了，就在这里呢！小朋友们，快点一点，帮帮我呀！这样我的妈妈就能种出来了。哇，小白雪，你快看呐，这屏幕上已经闪闪发光了，你的妈妈马上就要种出来了！小朋友们加油呀！红色能量继续点一点，就差一点点了。小白雪，妈妈来了。